回乡老街单元，这个回乡老街风情要带咱去倒位？南投的草屯。开发上早两条街就是和平街甲中山街。伫日本时代呢，草屯有火车站，草屯街的厝呢有保留着巴洛克式这风格的厝，或者老街更加有这个气氛。记者嘛发现讲，伫街仔路这个路边啊顶仔骹呢，有一台呢卖这个面线糊的这个大头仔车，将顶一代好滋味传承50年，甚至有经过3代变故式，即马依然要伫做生意。 南投草屯要食要踅街，伫市区的上款拢无问题。要过遮济街仔路，就是和平街甲中山街特别有滋味。草屯和平街、中山街是当地上早开发的两条街，这两条街路顶面有巴洛克风格厝，嘛有红砖仔厝。从以巴洛克式的厝讲起，较早就是一间诊所，开业到即马已经有89档啊。外面建筑已经是红砖了，它的民国差不多。 我念初中的时候，民国50几年代，那时候我爸有一阵他休息啊，他去美国玩，我的二哥也是医生，他就回来看病，那个是2个月之间把它外面整修过。那红砖仔厝招牌旧甲剩一字看有尔，卖是米甲豆仔类等等，一碟一碟物件拢蹲伫店面，人拢叫伊土豆店。是本时代就开始开啊，因为阮爸爸嘛有接落来，阮嘛有接落来安尼，阮拢卖民生必需品。 中山街边啊有一摊有几条刀啊卖蚵仔面线、头家骨、大门的地米卵。这碗面加一粒卵，就是草屯人的早顿，一卖50年，即摆已经传承2代啊，准备要交接予第3代。鹅有没有不裹粉？一般都是鹅裹粉嘛，有没有裹粉？那鹅的鲜味就会进到面线里面。你食偌久啊？食20年啊。20年啊？食20年有啊。啊，口味有变无？无，拢相共啊。中山街有一间冰果室，已经经过3代历史。孙仔接手，为了保有这个冰果室的灵魂，有留这个老的烤饼机，要阿公迄代店内旧地砖。在接的时候，因为是老店，所以其实很多客人已经忘记这间店，所以那时候在行销上面会比较辛苦一点的。 身躯拢有行出另外一种风格，少年人用古早时代鸡丝甲砖仔遐，要将人客老记忆甲老调咧，再搁用一碗一碗招牌蜜豆冰，温暖伊的心。